2020年呢，大陆有关方面向台湾方面是通报了28批次的台湾地区菠萝不合格的情况。中国突然禁止台湾凤梨，却反过头来告状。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反击：台湾农产没问题，中国就有可能继续拿台湾农产品开刀吗？我在网上看到流传一个跟我的名字有关的一个段子，我相信大家也都看到了，由主管部门依据大陆相关的规定和标准来决定。中国国台办发言人拿自己名字当作梗，猪凤莲3个字被解读是猪肉凤梨，难道下一个品项是台湾莲雾吗？中国一面打压，却又搬出农林22条，利诱台湾农民。农林22条措施提到，支持符合条件的台湾农民创业园创建国家现代农业产业园。中国的农林22条从农业、土地、保险、资金下手，鼓励台商到中国投资农业技术。IP 假惠台真统战，陈吉仲亲上火线迎战中国，两面政策。名义上是惠台的这样的一个措施，尤其是要优惠台湾的农民，实际上它里面可能还是要为了发展它自己本身的农业的发展，所以名为惠台，实为会自以利中。过去以来，那么中共所谓的惠台措施吧，31条、26条，现在22条，我的感觉是满天钻金条，被杀无半条。农委会打算修法反制，严厉从限制栽种区域下手，阻止台湾农产品在中国落地，减少技术窃取机会。台湾目前农产品中，农委会在种苗权限制项目上高达409项，但台湾农民前进中国难以管控。农委会从修法补漏洞，要维持台湾农业的技术优势。三讯黄浪峰、谢凤哲台报道。